六四20周年，大陆著名维权人士胡佳通过微博呼吁人们穿黑色 T 恤悼念六四死难者。事实上，每年的香港六四集会都有不少关于六四的纪念 T 恤，当中一位香港人就收集了历年来的六四 T 恤，不忘历史，我们一起去看看。24年前的六四屠杀，令百万香港人走上街头抗议。24年了，港人是不会忘记中共的罪恶。不少香港人至今仍保留有关六四的纪念品，缅怀历史。自1989年开始，24年来，庄耀光收藏了多达50多件的六四 T 恤，他挑选的部分给我们拍摄，当中大部分他都有穿过。每件 T 恤背后都有一个难忘的故事。1989年最流行的就是印有“爱国爱民、香港精神”这一款，没想到24年之后，这个口号引起争议。觉得爱国咧就好似爱政府咁样吓，咁就喺当年嚟讲咧就分得比较清楚，所以咧就唔会有呢个反感啦。庄耀光认为，从六四 T 恤热卖情况可以看出民情，比如这款2003年买的。当年因为反对23条恶法，参加六四人数特别多。这个亦都会反映到有几多人上街噶，因为如果人好踊跃咁去抢购咁样咧，吓咁样咧，你就知个势好劲啦。咁啊，当年买呢啲T 恤咧，喺六四嗰晚咧，即系啲人系真系抢嘅。咁你根本找唔切钱嘅，啲人就掉低啲钱咧就走。六四24周年将至，他将一如既往出席，也呼吁更多民众参加六四集会。每年六四是一个量度中国人权的一个很重要的指标，所以我想即六四这件事呢，即每年悼念有个这么特别的意义。新唐人记者梁真在香港报道。